和平精英接入了 DeepSeek， 打游戏前想让吉利吹捧我一下，我长一下手感，但是这吉利一点面子都不给，那我还是测一下运势吧。我是想调戏 AI， 做 AI 的月老说的话，但这 AI 说话怎么那么暧昧？测运势测出来说我打3枪之后就有转机。OK， 我就信你，我现在直接双持 AMR 走起，来这波直接就是精神加成。